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谢，好久没带大家看不到国产烂片神剧了。今天老谢呢，就带大家看这一部国产烂片新重灾区——民国谍战尬片《孤舟》。影片开始说，抗日时期的苏州，第二党今晚呢约姐叫来一个人质，而女主韩姐呢就第二党的成员之一，主要负责搞武器。她呢怀里揣上七八把枪，然后一转头，开跟男朋友划船浪漫约会。真的不知道的，以为你是来写生的，打开包一看，你是来杀生的吧？而男朋友呢更牛，他呢是知名建筑师蠢哥，蠢哥负责画钉图。就来之后呢，大家表示你画的什么玩意啊，根本看不懂。蠢哥表示那我带你们去吧，队长就说你是外围人员，不能参与行动，这是纪律。韩姐一看，哎呦，也就参加了。真的就你们这帮人还搞谍战，谍被我看到费劲。来之后呢，别人正在推门查看，蠢哥不乐意了，说小心点，这都是名家作品。这也太作弄了吧，这可是规范名家所持。就来发现是陷阱，于是大家开始逃跑。陈哥突然说，哎，我做了个自摘窗可以逃跑。不是都这么危险了还自摘窗，抓什么兵呢？你从石头快跳下去，你打电话会跟人家说快救我，我的 C6H12O6 快用完了呀。你吃饭盐放多了，你会说哎呀今天氯化钠好多啊。反而最后只有队长和蠢哥了，而队长呢腿中枪了，本来都跑不掉了，结果这些人呢是给他打死了。我就好奇了，今晚这个抓捕活动是啥意义呀？你们根本不是想抓第二档，你们就只是喜欢射击是不是？后面韩姐在外面接应，她看到蠢哥立刻大喊他的大名，蠢哥你快点，你抓我想起来你抓。真的你这操作跟门面抢劫的时候你大喊叉叉身份证30XXX你快走啊，这有什么区别？还好蠢哥现在被抓住了，不然就算逃跑了还得被抓住。而韩姐更牛，穿着礼服高跟鞋一路开着当家面跑了。那你说开车也就算了，结果转头呢就去联络站，反正又被特务包围了，他啪啦啪啦又跑了。参加第二档工作穿礼服高跟鞋意思是啥呀？最牛的是第二天蠢哥呢就被枪毙，结果两人在这你冲向我我冲向你含情脉脉眉眼传情，打听广东之下对暗号。而韩姐穿的居然还是昨天的衣服，但凡特务有一个长眼的根本拍不到第二集。而蠢哥呢其实还有个姐姐姐夫是第二档的核心成员，姐夫呢就跑来报信，这段对暗号也非常蠢，这个窗户都是透明的，男孩子谁你自己伸头看呐。再其次这门是双开门，双开门还能横向插销，我都锁门意义是什么呢？你下面插销不锁死你这门就没有意义。后面呢纯哥也逃跑了，透门呢就从家门口监视，结果纯哥姐姐哎回来了，然后又走了。纯哥半夜呢也回来了，跟爹爹聊两句拿把枪然后又出去了。就在大马路上看到了还没换衣服的正在发呆的韩姐。真的但凡有一个特务是有用的，这几个人死多少回了，什么特务啊，特别废物吗？后面俩一起去太湖根据地，落到华山夫妇那一天，后面还有鬼子。张武表示我来引开追兵，有人突然划船唱歌被鬼子直接打死。小武的嘴啊眼含热泪，我还是在比较憋的，因为这烂剧情啊实在太蠢了。虽然这些鬼子就日常巡逻根本没发现他们，他自己唱歌才被发现，而引开追兵，你唱歌逃跑不就完事了，就非要被打死吗？这编剧真的哪能找到工作，屏幕前的各位都有责任。好不容易到了根据地，从头开始作妖了，所以说枪要暂时交给他们保管。他一看开始硬刚，凭什么啊，我不干，人家说一人间房睡觉。他又开始那我不干，我跟你对着干，对吧？国产剧对成长都有误解，就一定要当大傻叉然后成为正常人就要成长，在综艺里叫变形计好不好？当然其他第二档成员这个剧情也都非常差，比如这个节目在苏特务里的第二档成员他正在喝咖啡呢，特务队长说哎，你居然加入第二档太可惜了，他呢反驳都没反驳直接说哎，不可惜呀，然后就被打死了。哎，我真的中间之前的营救行动失败而且是落入陷阱，大家都怀疑是不是有内鬼，这个外号老鹰的人就说是男主干的，可是蠢哥的身份是外围，之前做的所有的事情他毛都不知道，那不行，反而觉得是蠢哥干的。老鹰一看就说你看蠢哥每次啊身陷险境都能逃跑肯定有问题，那韩姐每次遇到危险负压大多了，每次不都逃跑了，论嫌疑他更大吧。那不管反而就蠢哥。不仅如此，晚上的时候怎么突然看到有黑影，跟上去一看根据地地图还有个人被杀了，瞬间大家都来了，看果然蠢哥是叛徒，那人家刚才当你们面跑过去的装不知道是吧？而且真传电报，电报能传地图吗？就感觉毫无智商可言。而且刚到早上鬼就登陆了，从了姐姐看表示那看吧你就是叛徒。看到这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这个剧情，
没跟那个阿傻子一样，那我当场被抓，电报也没发，结果还是跟玉帝泄露，这不刚好证明他是无辜的吗？那不行，反正从他表示我被冤枉，但是我还要保护你们，有一个人一把枪，回来就干鬼子的海陆空部队。我抽动了海陆空，居然还是让新子军给跑了，混蛋！然后画面一转，他又自己一个人走回自己办公室了。我就问怎么做到的，你从太湖的小岛一个人走回自己的办公室还没人发现。后面呢，我们反派文哥出现了，他表示其实他在陷害男主，目的是被男主的爹当汉奸县长。那我靠，真的蠢吐了，前面蠢哥被抓他爹表示随便杀，结果现在蠢哥被诬陷当汉奸，所以他爹就干脆当汉奸。你神经呐，范围坐实了蠢哥是叛徒，有大家要除掉他。这个新的大队长表示地下工作容不得半天马虎，我们的视察行动一定要非常小心。汉奸表示那我去吧，队长说那行吧。不是大哥，这个汉奸从头到尾都是恋爱脑，他扛着武器都能去约会，你让他去杀男主？而里面蠢哥觉得想要证明自己的清白，只能去跟踪文哥，又开车去跟踪。但这个跟踪呢，就车贴着人家车屁股开，文哥都停下来了，他差点都撞上去。然后想了一会儿说哎，不对，中计了。哎呦我的天，反正文哥呢还能个想法，做了蠢哥是个叛徒，鬼子呢就亲自把他送回家了，啥事也没。后面呢说要证明自己不是叛徒，就抓了一个特务，在路上呢被文哥等人堵住，文哥二话不说给蠢哥打死了。看到这里我又陷入了崩溃，这都六级了，这各种迭代的目的到底是啥呀？我且说你的男主是汉奸，他爹就当汉奸的计划可能成功吧，那些一枪把你打死干啥呢？最烧的是大之后呢啥事也没，而我们女配跑来了把蠢哥给拖住，说你晕了，结果居然没死。更离谱的是经过这一次，蠢哥突然想通了，想要自证清白就只能加入汉奸队，在里面找自己清白的证据。看到这里我已经被编剧离奇的想象力打到原子都分离了，加入特务来证明自己不是叛徒。更烧的是因为他爹觉得哎，你的想法很不错哦，我让你领导相信你知道当汉奸了，我再帮你一把，因为当着蠢哥的面自杀，给蠢哥弄了个弑父的罪名。领导没看哈哈我认可你了。真的看到这里我怀疑自己的脑子，我是不是被人撞墙给我脑袋撞掉一半？我对世界的理解怎么感觉跟这个电视剧差别这么大呢？这人能写出来的东西，这经过思考能整出来的玩意，我感觉放在这个行业有了更多成果是这个，不都得被开除吗？这部剧啊看到现在就只有一个镜头有可取之处，就张颂文呢收到情报之后不仅是烧掉，烧掉之后呢还拿水泼了搅拌，这个是我觉得有自己思考的。除此之外呢也有只有男主的爹居然基本没有啥太大的问题，其他的真的这部剧烂得要死。国产剧就这个时候了还是看不到这个长进，就基于骗吧，或者烂到你们都亏本才知道好好做剧，那等着吧。好的，本期视频这样，喜欢就别忘记点关注，我是马西，再见。